这是一处地下赌场拍摄的真实画面。然而就在几分钟后，随着一声巨大的爆炸声传来，现场的参赌人员几乎全都被掀翻在地。这就是当时震惊贵州的113爆炸案。更加出人意料的是，造成15人死亡、21人重伤的罪魁祸首，竟然是2个小学都没毕业的人自制的土炸弹。这个案子是我从警30多年来碰到的一个硬骨头。我也参加了很多案件的侦破，也破了很多案件，但是从来没有一个那些案件没有难度系数这么大的。2014年1月13号，地点贵州省凯里市。这天下午2点半左右，一声震耳欲聋的爆炸声传遍了龙场镇老山村的每一处角落。爆炸发生在老山村附近的一处山沟里。随着陆续有人员伤亡的消息传来，贵州省公安厅也是第一时间派出刑侦人员抵达了现场。当时的情况就是中间一个坑，这个泥土炸翻，洒满一地。这个现场上有钱、有包、有尸体。那我看到这个情况以后呢，我就感觉这个案件非同一般了。怎么到这个地方来爆炸呢？经过初步统计后得知，这场爆炸共造成15人死亡、21人受伤。在将伤员全部移送到附近医院后，现场的勘查工作也随即展开。当时众多的疑问弥漫在众人心头：怎么会有这么多人聚集在偏僻的山沟里？爆炸又是由什么物品引发的呢？经过1天1夜的连续挖掘后，警方在现场发现了一些不寻常的东西，其中包括一块电路板、许多零零散散的电线，还有雷管引爆用到的夹线，以及蓄电池爆炸后残留的铅网和塑料残片。将这些物品组合到一起后，就拼凑成了一套简易的爆炸装置。随后在现场附近的山坡上，警方还发现了一个被丢弃的遥控器。后经技术人员证实，这个遥控器和现场的电路板是匹配的，也就是说，是有人精心谋划了这场爆炸案，并且爆炸发生的时候，那个人就站在不远处围观。那么他策划这场爆炸案的动机又是什么呢？在对幸存人员询问后得知，之所以有这么多人聚集在山沟里，是因为此处开设了一家地下赌场。他们玩的是当地一种叫做滚地龙的赌博方式，也就是指出3个骰子猜大小。据附近的村民反映，虽然这个赌场每天只开门5-6个小时的时间，但参赌人员以及围观群众能达到上百人，每天的流水金额也高达上百万。据此，警方判断嫌疑人的作案动机很有可能和这个赌场有关。那么在如此众多的流动人员中，该怎么找到嫌疑人的蛛丝马迹呢？因为每一个刑事案件它都有它的这个因素关系，那么我们当时的话，把各种因素关系就针对赌场的、赌徒之间的矛盾的、赌场之间的竞争的，还有放贷的还有极端个人的等等都作为了这个犯罪现场的这种一种犯罪的因素来考虑。综合嫌疑人的诸多作案动机后，警方对当天到场的人员进行了还原，试图分析出其中是否有人存在以上的作案动机。但在大量的走访过后，警方所收获的线索却是寥寥无几。当天到场的赌徒以及围观人员基本都是附近村里的村民，众人和赌场之间只存在简单的利益关系，并没有什么仇深似海的矛盾。如此一来，案件的调查工作似乎陷入了僵局。就在众人不知该从何下手的时候，技术部门传来了一条好消息。虽然爆炸装置上并没有提取到嫌疑人的生物信息，但如果能查清这些物品的来源，嫌疑人的身份不就迎刃而解了吗？这一想法瞬间让警方感觉眼前一亮。而最先引起众人关注的就是案发现场发现的那块电路板。经技术部门确认，这块电路板取自一种摩托车的防盗器。后经查证，防盗器的生产厂家位于重庆、贵州当地许多门店都有这种防盗器出售。根据这一线索，警方立马向各市区发出协查通告。很快，100公里外的施秉县就传来了好消息。当地一家修车铺的老板称，就在案发前的1月10号，曾经有2个人从他这里买走了2套防盗器。而老板之所以对他们记忆犹深，是因为那2人并没有骑车到店里安装，而是要买回去自己安装。同时老板还向警方反映，那2人还买走了店里的2块电瓶。后经比对确认，案发现场发现的电瓶碎片正是修车铺老板卖出的同款电瓶。
据此，警方判断买走防盗器和电瓶的那2人正是113爆炸案的嫌疑人。那么，此时那2人又身在何处呢？经过视频追踪，警方很快发现了2名嫌疑人的落脚地，他们正躲藏在金沙县的一处废弃房屋里。不多想，一众民警立马上门，送2人银手镯一对。据查，2人名叫杨文龙和杨盘忠，都是黄平县古陇镇人。到案后，2人向警方承认，确实是他们策划并实施了113爆炸案。那么，他们又是出于什么样的作案动机呢？他们就因为什么呢？看见这赌场上的钱多，就想实施爆炸以后，把人炸死了以后，去抢赌场上的钱，就是这么一个原因，就是为了想爆炸抢钱。据查，杨文龙和杨盘忠都没有什么固定的职业，平时就靠小偷小摸的过日子，并且2人都有过吸食冰糖的犯罪前科。据2人供述，案发前他们曾经去过老山村的赌场2次，看到赌桌上的大量现金后，2人便萌生了抢劫的念头。案发前1周左右，2人从当地的一处矿场偷到了24公斤的炸药。为了掩人耳目，他们跑到100公里外的施秉县买来了摩托车防盗器。之后，杨文龙靠曾经学过的电工知识，自制了一个简单的遥控爆炸装置。案发前的1月12号晚上，2人开着偷来的汽车来到赌场附近，之后趁着四下无人，把9公斤的炸药埋到了赌桌的下面。我们约好了，就说在那2点钟过后就实施爆炸。爆炸以后我就跑，他就在赌场的附近。提到爆炸以后，他就上来捡钱，意思这样子。1月13号下午2点左右，正是赌场最热闹的时候。当时杨文龙和杨盘忠藏在附近的草丛里，按下了引爆装置的遥控器。随着一声巨响传来，距离赌桌最近的人全部被气浪掀飞，随之而来的还有许多被炸碎的现金。但杨文龙和杨盘忠并没有上前去捡钱，他们被爆炸的声响吓得一脸懵逼。他们怎么也没想到9公斤的炸药有如此大的威力。看到现场仍有很多人幸存后，2人害怕被他们认出，于是就慌忙地逃离了案发现场。在2人的指认下，警方也从他们的居住地找到了剩余的15公斤炸药。至此，贵州凯里113爆炸案真相大白。2015年5月13号，黔东南州中级人民法院依法判决2人死刑。杨某2人不服判决，当庭提出上诉，后被贵州省高院驳回。2017年3月31号，杨文龙、杨盘忠2人被依法执行死刑。